我们来自美丽的花莲，高山连着碧海和蓝天。你要有空来玩一玩，哦嗨呀！太鲁阁和部落湾，从天祥上到合欢山，再从观云下到七星潭，沿路都是好风光。也可搭乘赏金船，遥望苏花和清水大山，海豚、竹浪与你作伴，跟着日出的方向，来到花东纵谷的鲤鱼潭，青山倒映湖水正蓝，兆丰农场和林田山。还有光复有个马泰安，老气的巴拉糕，有一箩筐，喝着小米酒配原住民的风味餐，再到光复糖厂吃冰棒，多么美好的时光！吃完冰后身子有点凉，那就继续往南，来到红叶温泉泡个汤，让你的身子暖一暖，闻着乳香味。来到瑞穗牧场，喝着鲜奶咖啡，看牛羊，再到五鹤山上泡个茶，远眺绵延的秀姑峦。要是泡汤你泡得不够爽，就去安通温泉住一晚，让你全身上下都舒畅，睡觉都不用床。